这个网络原来看到哪里来观光旅游到好像就赚到这个钱。还有我们台湾那个各县市邮信中心会的中长，各位请站起来给我们掌声谢谢。还有我们各位在座所有的乡亲、各位所有好朋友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大家好。建设社区的第一次来举办，我们希望能够办到明天是尽善尽美，在这边再次要谢谢大家，欢迎各位健健康康，来享受快乐，谢谢。谢谢，而且现场大家快来倒数，5、4、
想去玩。